好，带你来看，在新竹有一名大三的学生，他除了在标枪比赛表现相当优异之外，他在学校呢还有个响叮当的封号，叫筷子达人。普通植物筷只要经过他的手就会变身武器，不仅可以刺穿铝罐啊、西瓜、榴莲都可以刺，最夸张的是就连铝制锅盖都不放过，网友直呼真的是太神了。筷子达人单手一挥，两颗气球马上爆裂，就连正在飘动的气球也能瞄准，一箭刺破。而他的功力不止如此。有没有这么夸张？不只是铝箔包，就连西瓜也被攻陷，竹筷直接插在西瓜上，一动也不动。还有这一颗榴莲。就算是充满尖刺的榴莲外皮，也阻挡不了筷子威力。最后挑战硬皮水果已经不够看，最傻眼的还是这个铝制脸盆，还有这个铝制锅盖也被竹筷刺穿一个又一个破洞，就连网友也直呼真的太神了。今年才大三的涂建平，从小在棒球队练出好背力，加上后天兴趣，让他成为筷子达人，更引发网友话题。专选台北综合报道。